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无话不聊的 Boring。今天我们来讲一起离奇的失踪案。两个河南女大学生在登山的途中失踪。如果只是普通的失踪，那么这个案件就不那么可怕。但是人们在相机和手机里发现了一些线索，让整个案件变得诡异起来。21岁的克里斯和22岁的 Lisa， 两个人是十分要好的朋友。两人都非常的喜欢旅行，那么他们就攒了半年的钱，准备去巴拿马旅行。巴拿马这个地方呢，左边是太平洋，右边是加勒比海。说起巴拿马，最先想起的肯定是巴拿马运河了啊！这条河在2017年整整收了185亿的过路费，因为它是北美和南美的分界线，可以算是世界上最赚钱的收费站之一吧。但是巴拿马除了运河，还有繁华的都市以及原始的热带雨林。2014年3月15日，克里斯和丽桑登上了去往巴拿马的飞机，他们两人相约在巴拿马开始一段为期6周的游学旅行。原计划是去当地的一家儿童学校做志愿者的，同时还报名了学习西班牙语，但计划赶不上变化。就在两人到了之后呢，学校那边却说因为情况有变，他们不能在那里工作了，但是可以帮助他们找到另一家做志愿者的工作。于是在等的这几天呢，两人就决定去哪里玩一下。在3月29号的时候呢，已经游玩了2周的丽桑和克里斯到达了一个名叫伯克特小镇的地方，并且入住了当地一家提前联系好的民宿。民宿的房东非常好客，经营民宿生意很多年，接待了很多来到这里旅游的旅行者。由于这里离学校也很近，周边的设施还比较完善，两人就准备接下来的1个月都住在这里。住宿安排好后，克里斯和丽桑便决定去巴罗火山附近的热带雨林登山游玩。由于热带雨林内部地形复杂，他们便联系了一位本地的向导，三人约好在4月2号便出发登山游玩。结果这名本地向导在4月2号并没有等到两人前来。原来在4月1号愚人节这天，住在民宿的丽桑和克里斯见天气非常好，就决定先沿着附近一条名为钢琴家小道的徒步路线游览一番。这条雨林小路很狭长，路的两边不是茂密的丛林，就是很奇怪的地形。这条山路有4公里左右长，一个成年人走的话，到山顶再回来总的只需要3到5个小时。这条小路最后是通往一个海拔在600米左右的一个小山坡，山坡上的风景非常的好，天气好的时候还能直接从那里看到加勒比海和太平洋海。可能是4月1号那天两人觉得天气非常好，这条路又不难走，又是风景点，去的游客也比较多，不用导游也能轻松完成。在两人临近出发的时候呢，热情的民宿女老板对两人进行了劝阻。老板觉得这2个女孩子对路线都不熟悉，就算是结伴外出也不安全，万一迷路了，进入了雨林深处就非常危险了。这条路线小山坡那里继续往前走的话，就是雨林深处了。山上的天气也变化的非常的快啊，经常走着走着就被雾气笼罩了。但两人觉得这仅仅是雨林边缘，很多旅行者都是独自走过这条路的，并不会发生危险。他们只是顺着小路顺便逛逛，当天就会回来。于是两人便婉拒了老板的建议，依旧坚持出发徒步旅行。吕老板见无法改变两人的主意，只好让两人带上自己养的狗，名字叫 Blue， 并告诉他们这条狗经过训练，认识附近的路线，只要是迷了路，跟着狗就能回到民宿。2014年4月1日上午11点过，丽桑和克里斯出发前往钢琴家小道，然而这一去，他们就再也没有回来。当天傍晚，吕老板见天色已晚，但是克里斯和丽桑两人却还没有回来，便准备外出寻找一下。结果发现自己的狗已经回到了民宿，便以为两人已经回到了民宿，进入了房间。就这样，到了第2天，也就是4月2号这天，一大早，与克里斯和丽桑约好的导游来了，但导游迟迟联系不上他们，于是便去民宿寻找。导游和吕老板一起去敲了敲房门，但是没有任何动静。两人决定打开房门看看，是不是克里斯和丽桑提前回国了。当两人打开房门后，才发现原来克里斯和丽桑昨天根本就没有回来。两人的行李和生活用品都在房间内，导游和吕老板还有学校的人就去了周围寻找，但始终没有发现两人的踪迹。一直到了4月2号的傍晚，两人还是没有回来。早就觉得情况不妙的导游和老板终于向当地的警察局报了案。警察接到报案后，立即联系了2位女孩的父母。女孩的父母表示，最后一次和女孩联系是在4月1号的白天，但是4月1号晚上，2名女孩却没有向家里报平安。考虑到是不是2位女孩白天旅行累了，忘记与家里人联系，所以父母们并不在意啊。那么警方确认两人的手机已经无法联系之后呢，在4月3号一大早便安排了搜救行动，大量的搜救人员和直升机前往钢琴家小道搜索。当地的民众也自发的组成搜救队，协助搜索2名女孩的踪迹。到了4月6日，2位女孩的父母跟荷兰的搜救队一起到了巴拿马，但一大群人在森林里又找了10天，结果还是一无所获。
两名女孩就如同人间蒸发了一样，踪迹全无。雨林丛林茂密，时常又起大雾，搜救行动进行的特别困难。于是到了5月底的时候呢，由于巴拿马地区的雨季来临了，热带雨林地区的自然环境变得更加的恶劣，警方无奈只能放弃搜寻。两名女孩的父母也只能先行返回荷兰。临走前在当地贴了悬赏传单，愿意给3万美金征求利桑和克里斯的线索。然而就当案件陷入僵局的时候，当地的一个农夫提供了一个重大发现。2014年6月17日，此时已经距离女孩失踪已经有2个半月。一个当地土著农妇拿着一个深蓝色的运动背包，找到了警方的搜救人员。他称自己在下地干活的时候，发现稻田旁边的一个石头上有着一个可疑的背包。他每天都会去田里干活，他确定在前一天这个背包还不在这个石头上。之后，警方确定这个背包就是克里斯和丽桑的。在背包里有2人的护照、手机、相机、墨镜和水，以及83美元的现金，还有2个人的 bra。所有的物品都是完好的，也没有进水。这个背包并不是什么防水背包。如果2个人是在雨林失踪的，那么这个时候正是雨季，那么露天的背包是不可能是干燥的。也就是说，2人很可能是被人谋害了。似乎凶手是故意将包放在石头上，让人们发现的啊。但遗憾的是呢，巴拿马警方并没有建立指纹库，而且当地警方并没有保护物证的习惯。所以等背包送到荷兰进行指纹提取的时候呢，这个背包居然有30多个人的指纹，手机和相机上共有12个 ，bra 上有6个，这让荷兰警方也无可奈何。于是警方开始查看手机和相机里面的一些信息。警方拿到里面的信息后，就公布了一些内容，就是这些内容让整个案件变得诡异起来。在4月1号上山5个小时之后，也就是4点39分，克里斯的手机上打了一个荷兰的112求救电话。几分钟后呢，丽桑的手机又拨了一次112的电话，但是都没有拨出去，这可能就说明他们所处的位置没有信号。之后他们的手机就被关机了。在之后的4月2号和4月3号，2个手机又尝试拨打了112和911求救电话，但是都没能接通。有些报道称，丽桑的手机在第2天早上6点58分还接通了112的电话，但只接通了1到2秒钟，就不知道什么原因再一次断开连接。在接下去的2天，也就是4号和5号，2个手机都没有再尝试拨打求救电话了。难道他们已经知道自己所处的地方没有信号，所以放弃求救了吗？那么丽桑的手机在5号的时候电池没电关机了，克里斯的手机一连好几天都有输错了手机密码的记录啊，而且居然还在7号到10号这段时间记录到有77次尝试拨打求救电话。那么会不会是当时手机已经不在克里斯手里了呢？最后终于在4月11号，克里斯的手机也没电关机了。相机内的照片都是丽桑和克里斯这次旅程中所拍摄的照片。2人在机场出发开始，直到4月1号游览钢琴家小道，2人沿途都在拍照，从山脚到山顶的照片都有。那么从照片来看呢，2人最后是到达了这个小山坡啊。从照片信息推算呢，他们到达山顶的时间是中午的1点钟左右。他们在山顶合照留念，但之后他们选择的路线并不是按照原计划原路返回，而是到达了这个小山坡之后继续往前走，这就逐渐进入了雨林的深处。在中午1点20分的时候，相机拍摄了一张克里斯正准备进入丛林的照片。后来警方经过辨认，这正是进入热带雨林的道路。1点54分，相机拍摄了一张克里斯正穿越一条小溪的照片。奇怪的是，在拍完这几张照片之后，当天就没有再拍任何其他照片了。按照他们一路玩一路拍的特点，似乎没有理由就忽然不拍了啊，除非是相机没电。但事实却是，人们在找到背包里的相机的时候呢，相机还是有电的。这款大牌的相机的电池非常的耐用，本以为不会再有照片出现，但在4月8号这天凌晨1点到凌晨4点，相机一共拍摄了90张夜间的照片。那么根据警方的说法，大部分的照片都是漆黑一片，虽然公布出来的照片只有10几张，但这10几张都是有拍到内容的，但基本也就是一些山中的植被树木。第一张是在一块巨大的石头上面拍摄的，石头上面放着一小截树枝，树枝上面挂着红色的塑料袋，很可能是丽桑与克里斯遇险后制作的求救信号，并且经过处理后呢，远处的石头上有铁索的痕迹，之后确认这是一处叫猴子桥的铁索桥位置，就是只有3根铁索组成的桥，很危险，很容易掉下去啊。第二张是克里斯的后脑勺，有人就觉得似乎这张照片的后脑勺有伤口，那不然为什么要拿相机的闪光灯拍照来观察呢？第3张似乎是在一个小山坡上面拍摄的，四周都是茂密的热带雨林，但远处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反光。在发现背包的附近有一条河流，搜救队就开始以这条河流为线索，开始以河岸为中心，将搜索重点转移到河流两岸以及上下游。随后在几天的时间里，就有人发现了克里斯穿过的牛仔短裤。
有报道说这条短裤当时被叠放整齐在一块石头上，但也有可能这条短裤是在河里面被发现的啊。后面搜救队所发现的物品让所有人都吸了一口凉气，在沿岸的一棵树下面找到了一只鞋子，里面是有脚的，脚上面还穿着袜子。紧接着在距离背包100米远的地方，警方发现了一些骨头碎片，盆骨、大腿骨、肋骨。经过 DNA 对比，这鞋子和大腿骨都是利桑的，盆骨和肋骨是属于克里斯的。然后又陆陆续续找到了30多块碎片，这就牵扯到这个旅游胜地的黑暗的一面了。因为其中不只是利桑和克里斯的，还有其他3人的。奇怪的是呢，这些骨头除了鞋子里面的脚外，其他的都彻底的白骨化了，上面没有任何肌肉组织，但是没有发现野兽撕咬的痕迹。法医鉴定有人在白骨上面加了漂白剂，像是故意让尸体开始加速腐烂啊。在8月29日又找到了克里斯的一些皮肤组织，根据法医分析，这些皮肤是处于分解的初级状态，也就是说这些皮肤依旧很新鲜，并不像在雨林里腐烂了几个月的。那么在2014年的11月，巴拿马总检察长宣布此案以2名女孩外出徒步游玩的过程中发生意外导致死亡而结案，将这起案件定义为意外事故，草草就结了案，并且声明以后不会再对此案件进行后续调查，但这明显是不能让人信服的。数码相机拍照都是有编码顺序的，但是在4月1号最后一张拍到的是这张编号为508的照片，而接下来的一张应该是509，但相机里面却是510。那么中间的一张照片去哪儿了呢？调查人员试图恢复数据，但是还是找不到509的照片。如果是单纯的用相机来删除照片的话，一般来说照片的信息都会保存在卡里啊，可以用数据恢复来找回。但是如果要彻底的删除照片，是需要在电脑里面删除的。前面很多地方拍的照片也都有很多不好的，也都没有删掉。但是为什么偏偏这张给删掉了？再之后就是在4月1号之后就没有照片了啊？是不是说明到这里两人就已经被威胁了？克里斯的父母在事后又重新走了一遍这条山路，虽然这条山路很难走，但从头到尾就只有一条上山的路，哪怕继续往前走，路线也很清晰，而且沿途会遇到一些附近的村民赶着牛羊经过，所以遇难也是可以求救的啊。在热带雨林野外放置2个半月的背包居然还是干燥的，包里的2个 bra 就是从克里斯和利桑身上脱下来的，那又是什么原因要脱掉 bra 呢？民宿老板让自家的狗跟着去，但是按照两人边走边拍照的习惯，按照常理来说应该会有狗的照片，但是却没有啊。那么网上还有很多网友对此还有很多不同的看法，我就不一一列举了。事实上，巴拿马这个地区曾经发生过几十起类似的失踪案件，但是当地政府可能是为了保护旅游产业，所以才一直隐瞒着不想公开啊。这次的案件是由媒体的挖掘，才使得其他的案件也浮出水面。在这些热带雨林中，很可能藏匿了很多通缉犯或者毒贩或者黑帮之类的人啊。2名花季少女的死会不会和他们有关系呢？那么你们对此有什么看法呢？难道真的是2名女孩在雨林中迷路遇险，还是说被人谋害？那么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无话不聊的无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